知名的选秀节目进行海选会，希望发掘更多音乐人才。而花莲地区就选择在光复商工职业学校举办。这一次第二届花莲星光的大道比较特别的地方，是我们特别成立一个原住民，就是服务原住民小朋友的一个圆梦计划。那我们的想法就是想说，那既然他们可能比较困难来到我们世进会的会场，那我们就挺进部落，就换我们下乡来服务他们这样子。三十秒清唱一首最拿手歌曲，中英文皆可，尽量是耳熟能详的歌曲且具有 power 的歌曲最好。如果能歌善舞，最好第一时间秀出最佳的表现。但还是有人上台后就相当紧张，无法发挥实力。这样子拍，然后觉得不自然吧，因为在部落都是就像几个人而已啊，对吧、啊？这次是比较多人，然后所以有点紧张。对啊，有点紧张。不论是悠扬清唱，还是摇滚嘶吼，或是传唱自己的主语歌谣，三十多位参赛选手依序上台表现自我，勇敢追梦，表现各有千秋。这次选秀节目首度来到光复乡举办海选，三十多位花莲参赛选手勇敢把握，站在圆梦台上追逐实践自己的梦想。不论成功与否，个个都希望成为最闪亮的星光。记者改造花莲光复采访报道。